研究团队提出了化学和生物耦合催化合成淀粉的一个新的思路。那目前在实验室只需要几个小时就可以完成农作物需要几个月的淀粉合成过程。虽然现在呢还是处于实验室阶段，未来呢还需要有更多的这个科学挑战，但一旦工业实现，那么它会对我们的粮食安全到二氧化碳的利用到我们这个双碳的目标都会起到非常重大的支撑作用。它是这个人工合成淀粉这个领域的一个重大突破，也是从国际上来说第一次从二氧化碳合成了这个淀粉的这个整个的这个过程。这个过程呢对生物合成生物制造的这个领域是一个重大的里程碑式的突破，然后下一步呢对这个农业生产啊对工业的这个生物制造啊实际上提供了一个新的途径，对这个领域有非常重大的推进的意义。